不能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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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能忘。这郭淑芬，这是程程，琪琪，少柔，郭淑芬，郭淑芬，郭淑芬，我老伴儿，程程我女儿，这是琪琪，少柔我女婿，程程我女儿，郭淑芬我老伴儿。不能忘，不能忘，不能忘，不能忘！我一定要记住，我一定能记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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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定能记住。那啥，老范，你慢点骑啊！哎呀，你别管了，我这骑的老利索了。走了啊！啊，慢点啊！哎呀，走了，拜拜，拜拜。明显没骑利索就带人了。拐了，拐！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是？哎，大爷，您一位啊？哎，坐。哦，想吃点什么？我们店里啊，炒鸡是一绝。那就来盘炒鸡。行，等着啊，媳妇儿送点小菜啊。哎，得嘞。哎，大爷，给你先续点水，来喝点水啊，马上就好。哎，小伙子啊，你是刚成家吧？对呀，我媳妇儿，全场最好的姑娘，我抢来的。你胡说什么？大爷，你别听他胡说。是，你就是最好的姑娘。大爷都看出来了是吧？我一看见你哈，就想起了我年轻的时候了啊。哎呀，有些话哈，我这个过来人想唠叨几句。行，您说。你坐，小伙子。这成了家，就是大人了，心啊得定下来。你现在不是一个人。哎呀，那是个好姑娘，性子直，手脚麻利，是啊，里里外外都能张罗，看着风风火火，心呀特別柔，是也特別累。今後啊，不管發生什麼，啊，別跟他吵，也別跟他鬧，啊，多讓着他點兒，啊，也別光顧自己高興，你要多看看他。這小兩口過日子吧，不光這搭伙吃飯，他要跟你一輩子，那是，你得把他放在心尖上疼啊。要永遠記着他，一定記着他啊！行，大爺，你說的這些啊，我都記住了，我一定對他好啊。小炒雞來了。哦，好，哎呦，大爺。啊，好，哎，大爺，您慢吃啊。好。大爺太奇怪了，一直在這誇你，讓我對你好。那太眼睛多亮啊！我群眾基礎好。臭美，我進去了啊。大爺，您吃完了？啊，吃完了。那個，我怎麼都兜裡忘放錢了？那個，我們最近在辦那個新婚酬賓，您是我們結婚之後的第99個客人，今天這頓飯也不收您錢了。哦。啊，那您下次還得再來啊。啊，一定再來！謝謝你啊！別謝謝，您下次再來就行啊！好。哎，大爺您慢點，我送您。好，送您。不用了。大爺您慢走。
大爷，您没事吧？这天都黑了，您早点回家吧。哦，我来找东西。找东西？您丢什么东西了？要紧吗？一些事情和人。这个怎么会弄丢呢？年轻的时候，总觉得日子长，很多事啊不上心，很多话懒得说。到了想说了，想做了，又什么都想不起来了，连他是谁啊？最对不住的人。结婚的时候发誓要让他过好日子。本来啊，我该照顾他，让他过好日子。可是后来我病了呀，我糊涂了，我认不出他，还冲他发脾气，让他没日没夜的照顧我，那么难，那么累。我不但不能替他分担，还成了他最大的累赘，最大的负担。可后来，我全都忘了。范卫，范卫，我从来没觉得这是负担。你怎么知道是我？我怎么会认不出你啊？对不起啊，把你弄丢了。没事儿，忘了也没事儿。我不是还在吗？